2月18日，网曝刘亦菲和杨幂10年前合照，照片中的杨幂正在为刘亦菲撑伞。从服饰和发型来看，当时二人正在拍摄《神雕侠侣》，刘亦菲饰演女主角小龙女，作为新人的杨幂出演配角郭襄。如今杨幂凭借多部热剧跻身一线花旦行列，曾与刘亦菲同获封内地新四小花旦的称号。很多网友看过照片后惊讶地表示，原来大幂幂也曾经有为前辈撑伞的时候。也有网友感叹道，10年过去了，杨幂从懵懂的小丫头逆袭成当红女神。She's walking the sun.